show you off. Tonight I wanna show you off. What you got? A billion could never buy. 贾斯汀·比伯与塞琳娜·戈麦斯的恋情一直以来都伴随着他们在乐坛的动向传得沸沸扬扬，分分合合也成为两个年轻人的灵感源泉，多番把情感现状写进歌里。Lately I've been thinking about what we had. I know it was hard, it was all that we knew. 贾斯汀·比伯与塞琳娜·戈麦斯在2012年年底传出分手，而贾斯汀·比伯随后即创作了一首写给塞琳娜的歌曲《Nothing Like Us》，于今年年初发表。歌词中对于失恋的心痛表露不绝于耳。Ever replace you? Nothing can make me feel like you do. 从歌词中感觉，贾斯汀·比伯试图挽回恋情，想要复合，但是却遭到对方的拒绝。同样是呼唤前任的作品，比伯也许没有蕾哈娜幸运，即使如此深情表白，两人也未有明确复合迹象。I'm alive, I'm alive, I'm alive, and all.比伯之所以这样在歌词中透露他脆弱的一面，相信除了恋情告急之外，事业上的阻力也许也是原因。在今年的格莱美奖提名名单中，曾入围但从未获过奖的贾斯汀·比伯此番居然名落孙山，一项提名也没有，让人大跌眼镜。而在五月落幕的公告牌颁奖礼上，虽有收获却遭到全场嘘声，对于19岁的他来说，一切都未免有些难了。